吃牛肉了啊，大口吃牛肉。有线香干。又香又辣，好好吃。朋友们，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，现在已经下午的12点半了。我在那个网上买了一点菜啊，现在过去前面一个小卖部拿一下。这个地方可以停好多车，但是一般没什么车子停啊，因为这个公园好像没搞好，这个卫生间也没有水，没有电。这个前面往这个鳌头镇大概就是1公里不到吧。这个晚上啊，很多那些大货车，还有当地的那个拌水泥的车子就会停过来，停的到处都是。我停车的这个地方叫马岭公园，马岭森林公园，在这个里面啊，我停在那个最后面的，这是355国道。我现在过去拿一下在网上买的东西了。龙潭、福冈、花都，这个是106和355国道重叠的，继续往前面走，离那个提货点还有400米，总共有500米啊。到了啊，就在前面那个生鲜商店，这里还有一个回味鸡快餐厅啊。原来这个地方晚上也可以露营啊，你看这里有个货车司机在这里露营，这里也可以停很多车子，因为那个对面有个加油站，可以在对面打点水。我昨天没有走到这里来，如果走到这里来的话，我就会在这个地方露营，因为这个旁边这个店面都是关门的。现在离开这个广州啊，继续往前面走，可能就到英德市，就是清远市的下面的县市了啊。这个地方白天没什么车子停，就是晚上啊，也很多那种大货车、泥土车往这里停。现在我先到下面去拿一下网上买的菜。现在在网上买菜啊，也不用去菜市场买菜，我感觉还方便一点。有的是去菜市场买菜呀，也要浪费很多时间。先拿一下菜。一颗白菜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栀子。然后这个小米辣、大蒜头，还有这个豆腐干。好了，就是这个，拿了5样东西，把这个东西拿到了啊。沿龙潭大道继续行驶29公里。这个路好好开呀，3车道。这个地方突然之间又禁止变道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就故意搞个100米禁止变道，这里你看禁止变道又解除了。这边好多这个搞水泥的车子啊，昨天在那个公园露营的时候，也很多这种车子在那里露营。限速60，已经开到60了，那些车子开那么快干嘛？我自从换了这个水冷油以后啊，这个挂档轻松好多。这里是龙潭镇。鳌头镇跟龙潭镇隔得好近啊，没有红绿灯，这个路就开得好舒服。每次经过那个乡镇的时候，就开得比较难啊，就是很多红绿灯，只要不闯红灯，其实也没事，主要就是浪费时间。3车道变成双车道了。这个地方好像以前我走过啊，就这个地方，以前我记得走过。以前我好像到过这地方啊，龙山镇。就是去年10月1号以后，我到过这个地方。那时候也是在这里，这个轮胎感觉有问题，后面发现没问题啊。这次我是往这个福冈韶关那边跑啊，国道106。上次我是从这里转弯往清远去的，这次我就不到清远了。韶关166千米，福冈25千米。龙山镇是清远市下面的一个镇。这个货车怎么回事？没力气爬坡了。限速70比限速60要好啊，60很容易开超，限速80我就很难开超了。这是货车都开不动啊，爬不动坡啊。
龙山镇工业区，这个地方很多工厂。巨龙湾温泉，清远下面国道旁边的村庄，都是2、3层的房子，很少别墅啊。又到了一个镇了，汤塘镇。这个镇非常不错啊，温泉乡啊，这个是温泉之乡，怪不得这个地方建得这么好，原来有温泉呢。马上进山区了，福冈、清塘、韶关，这里很多停车吃饭的地方啊，修车补胎，大货车司机停车吃饭。鹤鸣洲温泉，这里好多温泉呐，温泉小镇。这里温泉没有免费的啊，要有免费的话可以玩一下，可以泡一下免费的温泉，收费的就算了。已经进入山区了，这个福冈县说明也是在山里面的，已经开了30公里啊，现在再开20公里就找地方露营就算了，开的还是挺快的。今天大庙峡隧道，国道也开了隧道，你看一下，现在这个路修的都好。已经到了石角镇了，省道292，玉山寺风景区8000米，田野玉世界。这个路我是开车无所谓，你看这种波浪形的路啊，这是波浪形的路，一上一下，一上一下的，这是徒步啊，真的是直接就是累伤了。西里村，这个里面就已经是大山了。现在到了山区，找露营的地方就没那么容易了。这个路能开到80吗？开玩笑。下陡坡啊！中国红茶之乡英德欢迎您。这边又没下雨了，因为刚刚上了一个很大的坡啊，现在都是长下坡。这里好多加水的地方啊。这个英德这边、福冈这边都是大山啊，现在不能挑挑拣拣了，有地方露营就不错了啊，不能说这个地方不行，那个地方不行。到山区里面来，有地方停都不错了。现在想找个好地方露营是非常难的，这个里面完全就是大山里面，没有平的地方。大张沙滩，这里还有沙滩呢，连张村，在这个中石油这里打点水。刚刚在这个加油站打了一点水啊，我在路上都是在加油站打水的。这个旁边一直都是大山里面，那边还有一个村委会。这个地方啊，加油站是不能露营的。村委会那个旁边停车的位置也比较小，所以还是准备往前面走啊。就是这个路啊，一直是山路，连绵不绝的大山。今天在大山里面，那边都是山啊。往这个下面这就是下泰镇。我不到这个镇上去了，直接往前面走了。你看这个就是大山里面啊，真正的大山里面。昨天开了60公里，今天又开了60公里。在山区找地方露营就是难了，不停的在山区上上下下。这边只是上上下下啊，还没有急转弯、大转弯。金坑大桥啊，这个下面就是峡谷啊，下面就是峡谷啊，很深的峡谷。两边都是高山，奇了怪了，一直没找到合适的露营地。就前面那个加油站，那里勉强可以露营，但是加油站里面又不能露营，不让我们做饭。这个里面感觉跟那个云南、贵州那边的山一样大的啊，也是大山，但是这边这个路啊，比那个云南、贵州那边那个路好多了。终于开出这些大山了，英德高铁站清远。这个前面风景挺不错的，跟桂林山水很相似啊。在这里露一下营算了。这个路边可以露营啊。不想走了。这个下面就是他们的农村的田地，啊，也荒了很多地啊，少数地种了玉米。这里一个村子吧，那个下面还有一个什么砂石场，那个下面也很大的场地。但是没有路下去啊，这个路下不去。这个下面这么大的场地啊，原来是一个驾校的训练场地。你看下面有这个倒车入库、侧方停车，还有 S 弯。这个旁边你看那个下面那个老房子也坍塌，没人要了。
还跟我说要回家建房子，这个房子给你有什么用？所以千万不要回家盖房子。今天在这个路边露营，这个地方风景挺不错的。我今天从那个福冈县一直穿过这座大山了，现在来到这个阴历市境内。这个下面就是河滩，也是农场的地啊。这个旁边风景非常好，这些山呢非常有特色。前面有座大桥，这个桥啊非常出名啊。桥那边你看那个山的景色，真的是太美了啊。然后路那边也停了2部车，就这个地方啊，它可以停车休息的，这边是专门停车区的，因为这里风景很好，就是故意留下来给我们观赏这个风景的。英德南山风景区位于清远英德市区南郊北江西岸，距城区约 1.5 公里，是一处融山水风光与千年人文于一体的省级名胜景区。景区由18座峰峦组成，主峰明贤峰海拔189米，临江而立，与对岸明代文峰塔交相辉映，构成英德八景之首塔隐南山。山间林木苍翠，怪石嶙峋，有熏风亭、独义亭、坡翁堂等古迹点缀。相传舜帝南巡曾在此抚琴吟唱，留下明贤峰的千古传说。南山最负盛名的是摩崖石刻，现存自唐至清100余方，包含苏轼、米芾等名家题刻，为广东3大石刻群之一。1978年被列为广东省重点文物保护单位。山脚圣寿寺始建于南朝梁代，距今1400余年。禅宗6祖慧能曾在此弘法，香火绵延至今，自古便是游览胜地，如今仍是登高揽胜、访古探幽的好去处。今天买了5斤的麻阳冰糖橙，这个2块钱一斤，买了5斤，10块钱，在网上买的啊。娃娃菜2颗，然后买了小米辣400克，4块钱。买了一点这个独头大蒜啊，圆大蒜，买了1斤，还买了1斤这个优县香干，这个是4块钱。我刚刚准备做菜啊，现在又下雨了。下雨的话，我先把这个太阳能板收一下，把我们的盘子洗一下。这个是整整1斤优县香干，是新鲜小米辣。把这个小米辣洗一下，豆腐给它切成片。在菜市场的话还很难买到这种东西，而且买的话也很贵。在网上买呀，还便宜一点，还好买一点。今天开了70公里，昨天开了60公里，2天就开了130公里。前天从那个东莞出发的，也开了50-60公里，3天就开了200公里，就花了200块钱。现在我这个车子要1块钱1公里，因为现在油价比较贵，都是8块多，以前7毛钱1公里，现在要1块钱1公里。有个冰箱就是好，天天冰这个肉就可以天天吃，没有冰箱这个早就坏了。把牛肉给它切一下，切成薄薄的厚片。好了，牛肉已经切好了。大概搞了15个小米辣吧。好了，小米辣给它切碎一点。小米辣和大蒜已经切好了。起锅烧油，油热了，把我们的牛肉给它放下去。把小米辣、大蒜放进来，把我们的优县香干
倒进来，倒一点水，倒一点酱油，倒一点味精，倒一点盐巴。牛肉炒优线香干，出锅喽，又是满满一大盘呢。满满一大盘啊，非常美味的牛肉炒香干。牛肉11块钱，香干4块钱，这个菜只要15块钱，我可以吃一天。再加上米饭、油盐酱醋，一天花不光20块钱，哈哈哈哈，太好了！这个杯子里面是我提前倒好的冰水，啊，真爽！先吃一口牛肉，真美味。再吃口香干，今天我这个饭提前煮了，所以就没这么烫。太好吃了。这么多菜啊，要大口吃，不然吃不完。今天后面这个风景也非常好，风景如画呀。吃牛肉了啊，大口吃牛肉。优线香干，又香又辣，好好吃。大口吃。这个香干也炒得非常软。大米饭，过了这个桥，那边很多旅游景点，还有温泉。现在这个无人机不好飞啊，只有这个南区可以飞，别的地方都要申请。像我们那些临时路过，你申请等你通过了以后，你都已经走了。再就是现在只能飞120米以下。要大口吃菜，这个菜太多了啊，不吃的话明天吃不完。还好没下雨了。这后面这个山非常好看的，这个桥修的非常好，单向3车道，还有非机动车道，等于是单向4车道。这个路啊，比那个国道还好走，跟高速公路差不多。这个乡下好多蚊子苍蝇，太多虫子了。可能北方那个虫子也少一点，因为北方冬天太冷了，那些虫子都冻死了。终于吃完了，再喝点冰水。还好有这个包水果的器啊，有它的话就好包一点。爆汁啊，这个好像没有籽啊，尝一下看看。就是跟那个赣南脐橙一样的味道，但是比较小，没有那个雾干那么酸甜。我觉得还是雾干好吃一点。3瓣一起吃，一次性吃4瓣，最后3瓣一口吃了。到这个桥上来看一下这个风光，这里的景色真的特别美啊！这个桥上有3车道，这个旁边还有非机动车道，还有人行道。这个下面是农场的田地，现在很多是长草，也有一部分种了。这个旁边景色你自己看看，太美了。那边有一个河堤呀，
就是那个上面有个车子，我本来想把车子开到那个河堤上去露营，结果这个下面没有这个下去的路。这个山还挺高的，大概估计有1000米吧。这个下面种的是甘蔗啊，这个甘蔗才刚刚收割。那边种的是大棚蔬菜，这个是农场的地。现在你看很多荒的，有的承包给私人种了。这个甘蔗砍好了之后，码放的好整齐啊。他那个拉甘蔗的车子可以开到这个地里面，就这个旁边。还有人家啊租过来大棚种植的，种蔬菜的啊。那个前面那个北江已经看到了啊，大部分田地都荒了，没种了。还是看看这个风景吧。田园山水画，这个是北江，就是那个珠江有北江、东江和西江，有3个江，这属于北江，也是珠江水系啊。现在可以看到很多水面了，这个北江也是挺宽的，跟东江、西江是一样的啊。丝瓜苗，这个种的好好啊，整齐划一啊。这个风景我觉得是挺不错的啊。我在外面旅游这么长时间，还很难得碰到这么好的风景，有江有山有水有田地有人家，而且这个江水还挺清澈的，看这个风景太美了，特别治愈啊。这个北江还是挺大的，很清澈呀，我看跟那个东江差不多。我给你们看，就这个环境有多特殊啊，就是那个地方啊是没有山挡住的，就一个口子，然后从这里是山，北江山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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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那个阴历那个地方啊，有一个口子不是山，就是说它一个圆圈呢，只有那么一小个地方没有山，其他4面都是山啊。如果车子能够开到下面这个河堤上露营，那真的是完美的露营地啊。可惜下不去啊，下不去就算了。今天看到这个美景，我觉得也挺不错的啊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我现在回去啊，把这个澡洗一下，把衣服洗一下，然后就进去剪辑视频了。